又看到了老面孔。 Hello， 第一个屋主火火，然后今天呢，我是来陪火火挑冰箱。虽然不知道火火是哪里来的勇气和自信，我基本上看冰箱是好看不好看，大和小。看你看了那么多好看的家，那一定会有遇到对冰箱这块有要求的一些朋友。火火是一个买电器做功课做很足的人，在过程中呢，顺便跟大家聊聊干货，对不对？对。然后我们一起去看看吧。大家以为我们现在是在定制家具店吗 ？No， 我们身后其实全是冰箱。第一套房子装修的时候，其实就踩过坑。就是我原来在选冰箱的时候，我选好了一个尺寸，已经做好了橱柜了。当我再去买它的时候，发现那个冰箱停产了。它停产？对呀，所以就很尴尬，因为它的尺寸我已经做好了嘛，所以我就需要花很长的时间再去重新去挑选一款冰箱的这种材质本身呢，都没有办法做到跟你的橱柜是一样的颜色。我想选一个能够真正的嵌入到我橱柜里面的冰箱，然后用我橱柜的柜门把整个的冰箱做成一体化。它的好处其实最大的是什么？你现在是想选这个是吧？对，我是想挑这个的，因为第一个呢，就是你看到它是整个是一个平面的，现在传统的这种冰箱呢，它都会凸出来一点，所以它没有办法做到纯平。那像这种，其实我觉得它确实是好打理的。日常我们常见的那种难免是周围都是缝嘛，但这种就是完全严丝合缝，完全严丝合缝，而且它不会有突出，上面也不会有任何的卫生的一些死角。那这种其实就也相当于一种去家务化的概念。对，这个门呢就用的是我们橱柜传统的这个材料，对，它对风格来讲就没有太大的限制了。就比如说像我们做有些法式的门板呐，还有一些复古的造型，它这个冰箱呢就是完全隐藏掉了。对，它跟厨房做到一起了，就看得更加的极简。对，就是你会觉得这是一个高级的厨房会拥有的冰箱款式。是的，还有一个更好的点是什么呢？它可以做到模块化。对，像我们现在看的这是一组。当当当！哦，对，旁边又是另外一组这个，就是我自己可以选。对，像我们很多家庭它可能比较大，有些时候不仅在厨房有这个冰箱的需求，还可能在像我们的餐边柜也是需要的，放一些饮料，那我完全是可以考虑就放一组这种保鲜类的冰箱。这种模块化我觉得特别好的点就是在于我刚刚脑洞大开，比如说。我真的一个岛台，左边一个冰箱，右边一个冰箱，我可以把它放在两边。对，完全是可以的，就是可以根据我们家庭的动线去设置冰箱的一个位置。这样的话，我那边可能就是放水果零食，对，然后这边就是放菜啊、肉啊、吃饭做饭用的东西。那要这样说的话，其实像这种完全全嵌入式冰箱，是不是豪宅专属？也没有，因为你看，像我们，比如说我自己可能一个人住的话，我可能就独立一个就完全就够了。那两个人再增加一组，就无论你放在什么样的空间，我觉得都很合适的。对，基本上我觉得，如果大家预算充足的话，其实选这种全嵌入的，感觉会真的更好。尤其是开放式厨房，你会显得整体性很好。像我们传统的冰箱，它旁边就是其实无论在哪里，它都会有那个冷凝水的一个问题出现。对，因为像天气突然的这个变化，这个冰箱的外侧加那个冷凝水，气候啊带来的这种问题，会不会就是跟柜体之间会有一些什么发霉啊之类的？像这种嵌入式冰箱就一定要去避免这个问题。那像博士冰箱呢，在这个点上呢，我还是很认可的，就是它把这个点做得很好。它其实已经是高端家电里面也做了60多年了，就是大家会担心这种刚刚说的冷凝水的问题。对，冷凝水这款冰箱就是完全能够解决这个问题了，因为它自带这个技术，就是解决掉它冷凝水的这个产生。如果大家真的选全嵌入的话，我也会建议选那种高端的品牌，它经验一定是会做得更好，是的，服务也会做得更好。因为全嵌入它其实也涉及到后期可能还要调整维护保养的问题，还是会很重要的。是的。那全嵌入式的冰箱的好处到底是有哪些呢？我们再来稍稍做一个小小的总结。对，首先它就是整体划一，然后它可以让整个的厨房变得很高，所以无论你是大户型还是小户型，其实都很适用。然后还有就是它的模块化，你想放哪放哪，你想把一个大的冰箱拆成2到3个，都是完全 OK 的。最重要的就是看它是完全没有缝隙的，就是它真的很好去做卫生，这也是去家务化。我们现在很流行的去家务化。对，这个其实呢，我是来不及了。但是如果各位真的想做这种全嵌入式冰箱的话呢，是真的要在装修之前就要想好尺寸、模块化放在哪里，以及选好冰箱的品牌。对，那我们今天是很推荐博士的。对，那毫无疑问，博士它毕竟已经是60多年的高端家电品牌了，所以它其实在里面做这种全嵌入式，它会更加的专业，后期的服务也会更加的好。买单了，那就买单了，买单了，火火。